大家好，目前气象局持续针对第十一号台风轩岚诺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今天晚间11点，轩岚诺台风的位置是位在鹅銮鼻的东方约390公里的海面上，在过去一段时间是缓慢的开始往北移动，而在未来的12的24小时，预计将会以每小时9转15公里的时速往北移动。而预计它的暴风范围也有在逐渐扩大的趋势。如果以目前的台风路径预测以及结构的预测来说，那气象局预计会在明天的凌晨2点半针对台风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而目前轩岚诺台风它的暴风范围已经进入到巴士海峡、台湾东南部海面、台湾东北部海面，而目前在这些海域以及台湾北部海面都已经是目前的海上警戒的范围，提醒在海上的作业船只要特别的严加戒备。而未来呢，台风暴风范围呢也将逐渐的对北台湾的陆地，就是在新北市以及基隆还有宜兰县这个地方造成威胁，提醒大家留意。目前的海面风浪都已经持续偏大，以目前的浪高观测来看，可以看到除了在小琉球、鹅銮鼻之外的其他各海域，观测到浪高都有来到1.5米以上，尤其是在马祖还有富贵角的浪高已经观测到都有到4米以上的浪高，而在台东以及富贵角在过去8小时也有观测到长浪的现象。以未来的风力的预测趋势来看，可以看到这是明天上午8点的台湾附近各海域风浪的预测，而这是到了明天的晚间。在明天晚的上午8点，台风的位置呢会缓慢的往北移动，位置上面还是在鹅銮鼻的东方到东北方的海域。那在这个时候呢，台风外围环流与台湾的地形有一些峡管叫效应的作用，可以看到在整个台湾的西半部沿海，还有在北海岸以及马祖澎湖附近都有比较大的风力出现。那在浪高部分呢，这个3米的浪高的等值线在这个地方，也因此呢在台湾附近各海域都有2到4米左右的浪高。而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到了3日的晚间来到约略在台北的附近的纬度附近，那可以看到在台湾附近的风场在西半部这边逐渐转成比较偏西北风，所以说在基隆北海岸以及恒春半岛这一带，它的风力呢会比起白天有在明显增大的趋势，而在西半部沿海的风力则有稍微在开始减小的趋势。以在陆地的风力的预测上面可以看到，在今天的观测而言呢，其实在整个高雄以北的沿海、基隆北海岸都有观测到9到11级的强阵风。那另外在宜兰的沿海还有花莲的山区也有比较强的阵风出现。另外在西半部的内陆地区的风力也是比较强的。那可以看到这样子持续比较偏强的风势呢，到了3号也就是明天的白天，可以看到持续在中南部这一带的沿海，还有马祖以及澎湖，还有在宜兰以及花东的这一带都有比较强的阵风，要留意有9到11级的强阵风。那甚至呢在近内陆的这个地方呢，还有金门也不排除也要留意较强的阵风。那至于到了晚间，就像刚才所提到的，随着台风的位置逐渐的北上，那在西半部这一带的沿海的风力呢渴望有逐渐减小的趋势，但是还是要留意在北海岸东北角还有恒春半岛这一带的风势上面，在3日的晚间到4日的上半天还是明显偏大。那随着台风的逐渐往北移动远离，在4号的下半天整体的风势会有逐渐减小的趋势。至于在降雨方面，目前气象局持续发布豪雨特报，目前在整个台中以北以及宜兰地区都是发布豪大雨特报的范围，而其中在新竹县、桃园市、还有新北市、基隆市，还有在宜兰的山区，还有台北市的山区是豪雨特报的范围。
我们从目前的回波图上可以看到，目前薛兰诺台风持续是位在雷达回波可以观测到的范围之内。那在台风外围的环流呢，则是一波波的影响到台湾的陆地。而目前呢，在整个中部、中南部这一带的雨势也逐渐开始起来了。那在北台湾的这一带呢，可以看到随着台风外围环流与台湾地形的交互作用，在这一带的整体的降雨都是比较持续而且比较明显的。我们从累积雨量图上就可以看到，在北台湾这一带的降雨是比较持续，尤其是呢在跟地形交互作用的影响之下，整个山区附近的降雨都是相对是比较最明显的。那可以看到在新竹以北的山区，那台北山区还有宜兰山区的这一带，其实在今日的累积雨量都已经来到180到200毫米左右。那因此呢，在未来的降雨趋势要提醒哦，在就是未来24小时的逐6小时的降雨趋势，可以看到在明天清晨北台湾降雨持续，中南部地区也开始逐渐有一些降雨增多的情况。而在明天的上午开始，在整个北台湾还有在中南部的山区，可以看到整体的雨势上面都会再更为的明显一些。在台风逐渐的北上的过程之中，台湾附近的风场呢，在西半部这边逐渐转成有一些西北风的分量，所以在跟地形交互作用的影响之下，中南部的山区也开始有比较明显的雨势出现。而这样子的状况呢，在明天一整天都是持续的。至于在北台湾还是在山区附近呢，也是有比较明显的降雨，甚至到了周六晚间，整体的降雨的趋势还是会更加的明显一些。整体的雨势呢，预计要随着台风逐渐往北远离，到了周日的下半天才会开始逐渐的减缓。那降雨比较趋缓的时间点呢，也会跟台风它整体的移动的路径速度有一些关系，所以也提醒大家留意后续的预报资讯。最后统整提醒下，提醒大家，薛兰诺台风在周六到周日白天是离我们最接近的一个时段。那这个时段呢，风强雨大，要提醒在北部山区不排除容易有大豪雨等级的降雨，而连续降雨容易在山区附近造成坍方落石，甚至有溪水暴涨的现象。提醒大家没有事，非必要就避免前往山区活动。那在北部地区、宜兰地区还有中部的山区，也容易有大雨或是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而海面的风浪偏大，沿海还会有强浪的发生的几率。那陆地呢，也会容易有一些强阵风，也提醒大家要注意悬挂物要收妥。那在户外的路上行走的话，也要注意安全。那受到台风的风向的沉降的影响呢，在明后两天，其实在花东会有一些局部的焚风出现的几率，那高温可以来到36度左右，也提醒大家留意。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说明。